我注意到有关的报道，国与国之间以各种形式开展人员互访交流的做法，在国际关系实践当中普遍存在。中日互为重要的近邻，两国人员往来十分密切。中日邦交正常化以来的近半个世纪里，双方由政府支持推动的人员交流不胜枚举，为两国关系发展做出了积极贡献。双方近年还确立了五年安排两国30,000名青少年双向互访的交流计划。两国政府支持的青少年学生双向研学旅行活动也在规划筹备之中，将在疫情结束后陆续付诸实施。我们希望通过中日间持续健康稳定的人员交流，实现增进理解、建立信任、深化友谊的目标。